掉这个单元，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这首歌曲是美代所唱红的一首歌，叫做《忆难忘》。其实《忆难忘》最早是由李香兰所改编这一首日文歌曲，叫做《东京夜曲》吧。后来呢，港星郑少秋也觉得可能觉得好听吧，哎，他也有一个粤语版本呢，叫做《爱人结婚了》。听说这首歌在香港也受到很大的一个回响。经过这么多年呢，好歌是经得起考验的。在1992年，我自己也在我《别再伤心了好吗》这张专辑收集了这首《忆难忘》这首歌，同时当时还配合了一部电视连续剧的主题曲哦。经过这么多年，我相信大家应该对这首歌印象依然深刻。现在我们就来回味这首好听的《忆难忘》。想念你的
必难守。